谁呀？啊？这谁呀？啊？半夜3更的，这用弹幕呢？完了，我这回是完了，不但红大会的委员废了，就连红卫兵的资格也会被取消的。背上了黑五类狗崽子的骂名，什么远大抱负，什么政治前途，全都会成泡影的。那我的红小兵也完了吧，三姐？完了就完了呗。二姐，你想开点，不当就不当，有什么大不了的？大不了当个逍遥派，我还不信他们谁能把我怎么了。你当然不怕了，你不是有一帮什么高干子弟戳着你吗？学校撤了我，不丢那个人。爸怎么样了？没说话。你们凑合吃点吧。人是铁，饭是钢，顿不吃饿得慌。哎，吃饭，吃饭。给筷子。她二姐，你过来吃点吧。她二姐，这不是咱爸的错。哎，你烦不烦啊？来，给你。哎，上哪儿去吃？睡着了，上个这儿来。妈，都9点了，你怎么还不去上班啊？上什么班啊？我得有自知之明，别等着人家轰我。你妈呀，领教这事儿多了，三反五反的时候，妈把你爸连累了。这4清4不清的，呵，跟着你姥姥吃瓜烙。这次可倒好哎，傻老大，我连那个陈留氏都惹不起了。他敢！妈，我告诉您啊，您别怕，咱们家有我呢。谁要是敢说咱们家不是，我就去啐他们家玻璃。傻乎乎。哎妈，那你就帮我看着点小楚呗，你也不上班了。我去买米去啊。小楚听话啊。哎啊！我听你说这话怎么这么别扭呢？我怎么别扭了？到底谁是他妈呀？你好好看着啊。老板子，别藏了，我看见了，我出来，过来，出来，过来。我叫你听见没有？躲什么呀躲？我告诉你狗崽子，以后在院里老实点，听见没有？听见了，滚吧！哎，你不怕傻叔看见吗？他还骂你善良，信不信呢？我信，连陈刚都怕，我能不怕他吗？操！小叔，2毛钱。哎呀，我没钱，都让咱妈给收回去了。真的？骗你干嘛呀？那就好办了。哦，对了，刚才墙上李三踢我一脚，还骂我是狗崽子呢。真的？就在我刚进院的时候。去，把你的弹弓拿来。今天晚上啊，我非把他们家玻璃碎了不可。大狠点，等着瞧。谁呀？啊？这谁呀？啊？半夜3更的，这用弹幕打的，这谁吃了熊心豹子胆了？谁干的呀？这是？啊？谁呀？哟，大春啊！李叔，你干嘛砸我们家玻璃呢？啊？我们家没惹你啊！您别问我呀，问问你们家老三。三儿，站住！你怎么惹他了？
我就开玩笑似的踢了苏雪一脚，还骂我们狗崽子！我让你，哎呦我，你小子吃饱了撑的，没事给家里惹事儿是不是？你下次还敢不敢了你？我不敢了吧？是。你没事，你惹他干什么？哎呦！起立！哎，你们都起立呀！起立！说起孔老师这一套吧啊，这是四舅，你想人家把咱们家的命也给革了吗？你吃饭吧啊！爸爸现在不值得让人家尊重了。合着这启立也是四舅啊？汤二姐，我想跟你聊聊。赵素棉，我要跟你谈谈。好啊，谈什么？谈政治还是谈思想？我奉陪。你能不能对咱爸好点儿？咱爸在外面已经受苦受累了，回来还要看你的脸色，我这心里不舒服。不舒服的事情多着呢。爸爸成了叛徒，我们成了狗崽子，舒服吗？全国上下都在斗私批修，而我们家呢却在克己复礼，舒服吗？爸不舒服，妈不舒服，你不舒服，我们心里就能舒服了。那也是咱爸爸，哎，总不能让咱爸来给你赔礼道歉吧？当女儿的就得寻思，这父母啊心里想的是什么？妈寻思什么你知道？爸寻思什么你知道吗？我们在寻思什么你知道吗？高考已经停止了，你知道吗？我们下一步该去哪儿，你知道吗？恐怕你就知道吃喝拉撒睡吧。爸爸他是关心他的政治前途，我们也一样。就是因为我们有这么一个爸爸，别人家的孩子进工厂当兵都走进社会了，而我们呢，我们要去边疆去插队，去受更大的罪，明白了吗？行了，你该干嘛干嘛去啊，我忙着呢。哎，我目前情况不太好，已被打成叛徒。今去信有一事相求，我女赵素棉学习成绩乃全校第一，但因我而遭唾弃，现求你想办法安排到民航局工作，先表谢意。春儿啊，你来一下。爸，您叫我啊？明天早晨你去邮局买张邮票，把这封信给发了。哦，好，明天一早我就去发。爸，你也早点歇着吧。啊，我再待会儿。哎。哎呀，这个月的伙食费我给你了，这怎么剩这么点儿了？花冒了，花冒了就完了。你爸这个月工资少一半都拿不回来，那就1/3。1/3，我不管几，现在还有半个月，这日子怎么过？啊？哦，傻老大，我问你呢。傻老大，你听见没有啊？妈，您说什么呢？刚才？嘿，你敢把我的话当耳旁风了？2个月不打，你身上痒痒了是不是？素晓，把我那个鸡毛掸子给我拿来。我不去。那小妹你去。
我才不去呢！你干嘛打大脸？哎呦喂，我这2月上班，傻老大还真当家做主了，我倒想篡班夺权的了。素觉，哎，妈，是不是要这个？去，太对了，你听着，你给我听着。哎，对了，妈，什么？我跟你说啊，啊，我可以去陈根啊，用这粮票换点钱，1两粮票能换2分钱呢。你看，咱们家姑娘多，粗粮粮票还没用呢。那你要是被抓了，不得判一个偷鸡倒把罪啊？我去，能被抓吗？不行，这事儿妈还是得掂量掂量。那不会先少换点啊？哎，这倒对哈，少换点儿。教唆犯，教唆犯？什么叫教唆犯呢？你天天在这看书，这里有大米啊！教唆犯，哼！合着我成了白吃饱的了。整天就知道看书，什么事儿也不管，可不成了白吃饱吗？再说一遍。哎，苏巧啊，你帮我看一下小楚和小妹啊，大姐去趟陈根，听话啊，听到没？看来这个傻春真想当家呀，一个个都快把你们培养成违法分子了。那你就来个争夺战，就把这屋当做宣传阵地。我敢保证，不出3天就能把素小和小妹给吃化了。真聪明。我今天啊，要不把傻春气个半死啊，就算我没说过这话。真干呀？我倒是要看看傻春有多大能耐。当然啊，这回有好戏看喽！这叫什么公园啊？月牙公园，你真聪明。那公园里有什么呀？小桥、亭子、青草，呵，说得好。你呢？有滑梯，有转椅，还有跷跷板。那咱们一块儿去玩跳皮筋好不好？好。好，走。哎呀，现在可好了，咱们家的生活不用降低标准了。哎，妈，小楚和小妹呢？让他二姐带到公园玩去了。真的？哎呀，他二姐带他们出去玩，那他们得多高兴啊！到时候就有不高兴的啦。什么意思啊？没意思，妈，我空虚极了。你说这学校也停课了，活动也不让参加了，